刚刚打开我的牙刷旅行盒，发现我的牙刷已经变成了这样的，飘毛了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那个牙刷毛是冲上放的，你看它冲右放。看。他说他上好妆了，结果忘记提脸，然后现在在这边提脸。It's time。他走得非常的急，因为他赶着去买口香糖，他怕自己口臭熏到别人。现在是8:08，我们终于到正佳广场了。先把这个放你包里行吗？我包放不下了，太小了。可以啊，放嘛。我会拒绝你吗？会啊。我什么时候拒绝过你？那你看我口红涂得好吗？挺好的。走吧。这是正佳吗？对啊。这是广州友谊商店。就是正佳。哦哦，对，正佳在这。看错了。我嘴巴又没颜色了，我现在要去蹭点口红，在这个角落帮我上一下你的口红。会不会太红了？不会，挺好的。大家有没有发现我的嘴巴瞬间就有了颜色？啊，尿好急啊！今天尿尿吗？也行吧。有精致的别针的吗？这是我女朋友给我准备的，一星期。今天是完美日记第一天的开业仪式，非常非常多人。我和 NCD 宝宝根本挤不进去，所以我们就在楼上等一下。每一盆都有，哎，这一盆这盆你没有，这盆你没有，哦，这盆第六格你没有，骗人。而且这盆我也没见你有过，我这盆真的有。你呀、啊？咦，这两盆是一起给我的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我没有见过，哎，这是唇蜜。哇，哎，这可以，哎，芭比粉。什么呀？这叫人鱼肌，你能拍到吗？等一下，往暗一点应该能拍到。哎，对不对？哎，可以了。这样拍到我手好黑哦，真的好漂亮哦。送你一根，你想要吗？你要的话全包了。搞笑。我觉得他们家刷子手感真的很软哎，超级软。完全不扎的，不知道是动物毛还是纤维毛，羊毛吧。这图案好看嘞，像布底，它是和大英博物馆布底整联合的。让你们带点绿。啊，果然啊，肯定是特别好看，为什么会被抠的最少？就是好像里面本身就带胶的那种，带什么？带胶，它就可以直接粘在眼皮上。哦，还有淡淡的香味。喜欢的，你要给我介绍什么？给你介绍一下这个，这个是好看。我能用吗？可以啊，我帮你用。涂在哪儿了？涂在脸颊上。涂在腮里。来，我帮你。有没有很可爱？真的，大家能看到吗？你们应该看不到，待会我只给自己打一个。刚刚有个人咳嗽，咳成，我就以为在叫我们，回头一看，那我们是不是要坐的离他很远？我们现在要去喝喜茶，这个是一个，这是一个墙。为什么刚刚突然讲话呢？因为有一段直刷刷的看上我，我觉得我很怪异，所以我就只能假装我在介绍东西。亲我。
早上11:53，我们还有7分钟的时间收房间。昨天不知道我们去小号上看，我们不是我有点喝多，然后就到处在各种群面骂人，骂人垃圾。你在帮女朋友熨衣服，又是单手干活。这样的小生活真幸福，待会我们要去吃鹿鼎记。你们那件 T 恤帮女朋友拿去穿了。好。OK， 我们终于准备好了，现在要出发去吃鹿鼎记。这是我们两个都最喜欢的酸菜鱼。啊，帮我加加水，谢谢。今天战斗力不行啊，还剩好多午餐肉。浪费了吧，以后再也不给你点。给我，你自己胃不行，是你自己拍着胸脯说能吃的。我没拍着胸脯，好吗？这一碗分成10份，9份是我吃的，真好，香很香。里面的，反正我点的，我丝瓜全都吃完了。你点的丝瓜，辣椒也是你点的。我那份午餐肉也吃完了，你看你这份都没吃完，还有牛蛙，你这份没吃完。我把牛蛙最饱满的部位全吃光了，这就是不饱满的部位，没有奶。对，没有人想吃它不饱满的，不沾皮。把它奶着吃了。我们想晃，打嘴打嘴，来，我帮你配音，啪啪啪啪啪，来，啪啪啪啪啪啪。他刚刚从那个人家门口偷了一个这个，说要给我折一个小香肠，能安在身上的那种吗？我，哇哇，我要拿这，我要拿这，我靠，真的哎，结都出来了，我靠。我要给观众朋友看看，你刚刚拿什么给我看？你刚刚为什么把这个给我看？它有什么特殊含义吗？你不要乱连接好吗？那你看我了，他们好像很多人在什么样里面说从来没有见过我。你，我骗你了。你的爱有什么心的？你是我患得患失的梦，我是你可有可无的人，毕竟这川全山河的街，死了都是用情自己的人。你是我辗转反侧的梦，我是你入梦山河的故人，就让这牵肠挂肚的酒，硫酸一样刺激在我的心头。嗯，就这样。哎呀，哎，我喜欢。你能给我写一首这样的歌吗？我能给你唱出来这首歌。你要不要自己写一个？好，待会儿就自己练。你是不是给自己点了个痣啊？没有啊。咦，咦。是不是有没有告诉我？再擦掉。哎呀，好亮好亮，好好看，亮。更亮。我一咬上去，我一。